Hello，屏幕前的各位同学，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小学奥数举一反三五年级第23周的内容。我是逍遥老师。那么这一讲我们要来学习的是在我们数论当中非常好用的一个解题的方法，或者说一个解题的工具啊，叫做分解质因数。那这个工具非常的重要啊，所以我们要讲2周的内容。那么今天呢，我们先来简单的了解一下什么叫做分解质因数。好，第一个呢，我们先来讨论一下质数啊。什么是质数啊？一起来回忆一下，叫做只有一和它本身是它的因数的数，叫做质数。那比如说我写一个六啊，我写一个六啊，请问六是不是质数啊？它的因数有哪些啊？它的因数有一、有二、有三、有六啊。那什么是因数呢？你看6除以 1, 6除以 2, 6除以 3, 6除以 6, 都能除得尽，那么这四个数叫做6的因数啊。那么它的因数里除了1和它本身之外还有别的数，那这个数叫做什么？它就不是质数啊，它叫做合数啊。那么什么是质数呢？比如说 7, 你看一下7的因数有哪些，它只是1的倍数，只是它自己的倍数。那么像这样的因数只有一和它本身的数，我们叫它质数。好，那么最小的质数是几啊？我们规定啊，一既不是质数也不是合数。那么最小的质数应该是几？应该是2吧。因为2的因数那就是一和它本身嘛。3是不是质数？3也是。4是不是？哎，4就不是了啊。因为4的因数有一、有4、还有一个2啊。所以4呢是最小的一个合数啊，注意这个合数啊，我们写这个合，不是求和的和。好，那么5呢？5是质数。6呢显然是合数。7是质数。8是合数。9呢？9的因数有1和 9， 还有 3， 对吧？啊，所以9也是个合数啊。10呢？什么呀？合数啊。好，所以你会发现啊，10以内的质数有哪些呢？有2、3、5、7。没有了。再往后你会发现所有的偶数啊，除了2以外的偶数至少都是2的倍数。所以呢，偶数里面就不再有质数了啊，唯一的偶质数就是2啊，那后面的质数全都是奇数啊，但你也不能说所有的奇数都是质数。对吧？那比如说9就不是啊，那再往后应该是11、13、17、19，点点点点点点，好吧？那么100以内有多少个质数呢？啊，这个是我们数论当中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基本功啊，大家课下呀可以去把它整理一下。100以内呢，总共是25个质数，好吧？你课下可以去记一下，这样呢，在我们后面的问题当中，你解决起来就会非常的快了。好，那么第二件事情呢，我们就来研究一下什么叫质因数啊。比如说12等于3乘4当中，请问这里面有没有因数啊？或者说12是谁的倍数？12是不是3的倍数啊？它也是4的倍数啊。那反过来我们就可以说3是12的因数， 4呢也是12的因数啊。好，那我请问这里面有没有质因数啊？什么叫质因数啊？在数学的很多概念命名上啊，其实就是顾名思义啊，质因数那就是又满足是质数，又满足是因数，就是把它俩组合起来的概念。那有没有啊？哪个是质因数啊？很好，三啊，三既是质数又是因数，所以我说三它是一个12的质因数。那四是不是啊？四不是，有同学说它是一个合因数啊，你说的确实也没错啊，但我们一般不那么讲，一般不用这个概念啊。那么这个四它不是质因数，我能不能把它想办法变成质因数？可以吗？怎么变？12等于3乘4啊，如果我要保持写乘法的话，是不是12等于3乘2乘2啊？对吧？我写一个二二得四啊。好，这样一来，你有没有发现十二这个合数
被我写成了质数乘质数乘质数的形式啊，全都是质数了。那么注意，像这样的一个过程，我们就叫它分解质因数啊，把一个合数用质因数相乘的形式来表示出来，叫做分解质因数啊，好吧？啊，那么我们这里注意几个关键点。第一个叫做质因数相乘啊，那我问一下啊，能不能再乘一个一呀？想想，可以吧？一是不是质因数？从算式结果上来说，乘一之后，结果仍然是12，但是一不是质因数，为什么呀？脑海当中出现这幅画面啊，所有的正整数被分为一、质数还有合数，好吧？质数和合数呢？哎，是两个阵营啊，都没有带一啊，一被抛弃了，非常可怜啊。好，所以呢，这里不能再写成一了，没问题吧？而且也不能出现刚才的四，因为四不是质数吧。好，第二个呢，我再来写一个啊，请你判断一下是不是分解质因数啊？我说七等于三加二加二，这个叫不叫分解质因数啊？非常好，这个也不是吧？错在哪儿啊？看着算式是没错，但是呢，我们所说的分解质因数，它是质因数相乘的形式，也就是说，我要写成乘积，而不是说把七变成几个质数的和，好吧？那么我们这节课当中始终在研究的是乘积的问题啊。好，那这就是我们所说的分解质因数啊，你要掌握的一个关键点。好，那么我们再来写一个啊，比如说11，这个能不能分解质因数啊？11等于11乘1啊，请问这么写对吗？我们送它四个字，好吧？大错特错啊！啊，为什么错呢？啊，想一想啊，首先上来这个11，它就是一个质数吧，对吗？那我们所说的分解质因数，它指的是把一个合数去分解啊，质数要分解吗？质数不用分解，你也没有办法分解，因为你分解完之后，这个是质数，这个是一既不是质数，也不是合数，所以你最多只能写一个11等于11，这个有什么意义呢？啊，没什么意义啊，11当然等于11，好吧？所以质数我们就不去把它做质因数的分解了。好的，各位同学，那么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下分解质因数在我们实际例题当中要会怎么样使用。好，一起来看第一问。第一问说，有180名学生啊，排成几队进行什么呢？花样体操表演。180名学生啊，排成几队？啊，那么排成几队的时候啊，是不是每队人数肯定得一样啊？没问题吧？好。表演时有不同的队形变换，但因为场地有限啊，要求每队的人数控制在15到45人之间。请问有几种队形变换？好，一起来思考一下啊。那么注意一下这个队伍啊，肯定是一个长方形吧，对吧？这里面的每一队我可以画成竖的啊，然后每一队的人数乘上队数等于几啊？啊，是不是等于180名嘛？那比如说我分三队，每队是60人，60乘3等于180，对吧？好，所以这道题我们首先就会出现这样一个乘法的数量关系式，就是总人数180一定等于每一队的人数乘队的数量。好，那么接下来我们要想的是什么呢？是不是就要把180给它分解成两个数的什么乘积，对吗？哎，分成乘积啊，然后需要满足的是什么？注意啊，需要满足的是每队人数控制在15到45人之间。好，这个是我们需要满足的一个条件啊。好，那么凡是我们碰到题目中说要把一个总数分解成乘积的形式的时候，我们都会用到分解质因数啊。好，那么一起来看一下如何对180进行分解质因数呢？
那么这里啊，我们就要给大家介绍一个分解质因数的基本方法，叫做短除法啊。好，一起来看一下。首先我写下180，然后呢，短除法和我们平时除法的数式啊不太一样啊。我这么写，写一个 L 型，把180呢给它围起来一半。好，然后我们先从最小的质数开始啊，先从2开始。尝试着除一下，180除以2是不是等于90啊？我把商写写在180的下方啊。好，然后还能不能再除以2啊？还可以，对吧？啊，所以我把它再除以2，等于45。还能不能再除以2啊？除不尽了吧？那除不尽，我们就换稍大一点的质数啊，我们除以3，等于几？等于15。15还能不能再除以3啊？可以吧？好，除以3等于5。好，5呢？5除不进3了，5只能除以5了，所以5除以5等于1。哎，我们来想一想啊，如果你除以5之后等于1，那么这个1需不需要写呢？在我们分解质因数的时候啊，1是不写的，对吧？因为1不是质数啊，所以呢，当我写到这个5的时候，此处如果出现了一个质数，注意意味着什么？意味着我的分解质因数的步骤到此结束。好，那么接下来我们写一下啊，180分解质因数的结果在哪里啊？是不是它可以写成，哎，去写成2乘2乘3乘3乘5啊？所以大家看一下啊，把这些数包含上最后一个组合起来，注意全都用乘号连接，这就是180分解质因数的最终结果。好，那么接下来呀，我们就要来进行一个组合啊，怎么组合呢？就是让180能够写成两个数的乘积，并且其中一个呢，我们知道是15到45啊，好吧，那么这里就涉及到一个问题，我怎么来数才能不会漏掉每一种情况啊？好，那么大家来看一下啊，我可以这么来写，首先它等于1乘180，写一个最小的1啊，虽然1没有在分解质因数里面，但是在实际问题里面呢，我们也把它考虑进去啊，这个叫做什么？这个叫做每对一个人排180个队啊，虽然它肯定不可能成立吧，肯定不可能选啊，但是呢，你也把它数进来啊。第二个呢，我们写一个2乘90，对吧？然后三乘几啊？想一想，这里如果拿走一个3，那么剩下的是60。四乘几呢？如果这里的4单独拿出来，后面是3乘3乘5，4乘45。五乘几呢？拿出一个5，前面是6636啊，5乘36。好，再往后呢，拿出一组6，后面是6乘30。有没有7啊？没有7吧？因为180的质因数当中不含7，它不是7的倍数。有没有8？也没有。有没有9？有的啊，3×3得9嘛，所以是9乘20啊，有没有10啊？也有的啊，10乘18，有没有11？没有，有没有12？有的，12乘几啊？2乘2乘3，这里是12，正好后面的35是15，好吧？好，这里已经写到了12乘15啊，有没有13？没有，有没有14？没有，有没有15啊？还需不需要继续往后写啊？其实不用了啊，因为15这里已经出现了。如果你接着往后问呢，相当于又会出现一组这样的情况啊，只不过会反过来写了。好，那么到这儿，我们其实就把180分解成两个数相乘的所有情况都列出来了。那么最后我们只要从中选择什么？选择带有15到45的这样一个乘数的式子就可以了啊，好吧？
那么有没有45啊？这里吧，这个45可以，说明他每队45人有4队，每队36人也可以，每队30人，每队20人，每队18人，每队15人都可以。但是前三种情况不行的吧？什么每队180人，每队90人，每队60人都超过了题目的要求，好吧？那么到这儿呢，这道题我们就基本做完了啊。请问有几种队形变换呢？那你看一下几种符合条件呀？六种吧。好吧，那这就是我们的第一个例题啊。那么注意，在第一个例题里面，我们重点给大家介绍的就是什么？就是短除法来进行分解质因数啊，它的顺序叫做从最小的质数开始试除啊，开始试除，除到什么时候结束呢？除到某一次的商是一个质数，就像前面我除到商是5的时候，哎，我就不再往下除5了啊，我也不再往下除以1了，那到此呢就结束了。